什么是谷草转氨酶？谷草转氨酶主要分布在心肌，其次是肝脏、骨骼肌和肾脏等组织中。正常时的血清中的谷草转氨酶含量较低，但相应细胞受损的时候，细胞膜通透性增加，胞浆内的谷草转氨酶释放进入血，使其血液浓度可以升高。临床一般常作为心肌梗死和心肌炎的辅助治疗。谷草转氨酶的正常值为零到四十个单位每升。当谷草转氨酶明显的升高时，谷草转氨酶比谷丙转氨酶大于一倍的时候，提示肝实质的广泛的损害，预后的是不良的。这两种酶是存在的与心肌肝脏中比较重要的两种酶，只要这两个脏器受损的时候才会大量释放到血液当中来。平时人体含量比较低，偏低多是因为喝水血液稀释或脏器功能较好的时候才会偏低，没有任何的意义。实际上极少数人也有为零的情况，都是正常的。病毒性肝炎这是引起谷草转氨酶偏高最常见的原因。肝硬化与肝癌肝硬化的时候。